让我们掌声欢迎由新加坡南华潮剧社为我们带来的《龙腾盛世》。
新山广照会馆陈德福会长，新山海南会馆总务福启周先生，本会永远名誉会长陈太昌博士乡长，本会名誉会长、本会名誉顾问，协办单位的代表卢佛宇川城市工会代表，新山正安古庙管委会主席许维广乡长，新山中华工会辖下卢佛古庙管委会主席拿督张学禄，各报媒体记者、各位来宾们，现在有请2023为报名三月秋山老保养中英美术表会管委会主席党藏花雕匠弟师，有请。欢迎大家出席三月初三龙虎奖开幕仪式。今天看到那么多的人到来，我倍感欣慰，谢谢大家出席。谢谢我们来讲委会主席啊。现在有请就好潮州八会馆会长陈周庆乡长弟师，今晚的大会开幕人周行政议员林天顺 YB 的代表，新山市议员洪文兴，谢谢，对不起啊。那么中华工会会长何朝东先生，今天晚上的歌剪彩林静林罗的各位乡长，工会主席我们的陈转和乡贤，各评委会长、会馆的高层、董理事及所有的会员们，各协办单位的领导及委员、委员，各班及各社团会长及代表，大家梦想好。我们潮州话在新山要学的，这是第一季要学，欢迎大家出席今天晚上这个意义深重的开幕礼，以及我们的潮州大锣鼓观摩会。我要感谢刚才我们的新加坡南华鲁气社所表演的精神的潮州大锣鼓龙腾盛世，非常好，来再给他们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吗？这次呢，我要特别感谢我们的工委会的所有的成员，大力的准备筹备我们接下来今明跟后天的这
个非常热烈的跟非常有看头的这个各项节目。当然今天我们早上有我们的潮州美食街，大家不懂，有些有出息，我看到有一些还今天早上可能失掉那个机会。那么呢，我们除了今晚之外呢，明天11点我们与我们的元天上帝圣寿的我们的这个庆典参拜仪式从11点开始。然后呢，后天呢，我们就有我们的闭幕礼，同时呢我们也有另外两个节目，就是我们的年轻人的儿童庙会。当然我们也这次呢迎来我们柔国州联谊会的这个潮起歌唱比赛，这个是由我们的古来潮州会馆主办。我们也让他们，我们也开这个机会来协助他们完成这个工作。我们都知道元天上帝，我们称为我们的大老爷，在新山是我们柔佛骨庙的主神，也是我们潮州会馆所供奉。当然我们的元天上帝历史是非常悠远，在明朝时代明成祖的时候呢，当时这个明朝就委任了元天上帝为明朝的国神。那么呢，我们知道元天上帝他的法力高强，而且他是以这个控制即对这个妖怪之类呢有非常好的这种法力去压住他们。那么呢，我们元天上帝呢也给我们新山的所有的士兵有一个非常好的这个保佑，以及呢我们也因为元天上帝我们每一年跟其他的四尊神明五尊神明呢，我们每一年都有这个游行我们的每一年的众神出游。那么除了在 MCO 以外呢，我们都每一年都主办我们五班跟也是配合中华公会他们的辖下的柔佛骨庙管委会一起来完成这个每年的盛会。那么呢，我在此呢感谢所有的出席嘉宾那么呢，你们的出席跟你们的这个捐款使到我们的这次的这个盛会能够非常有效跟非常成功的举行，再次谢谢各位。谢谢会长。现在让我们有请新山中华公会会长何朝东先生为我们致辞，掌声欢迎。各位在座的大家晚上好，我们今天的大会主席也是潮州会馆的会长潮州明先生，我们的臭位主席陈创和先生，还有各位做我们的开幕人的代表，我们的洪文清司演，
却在座的各社团代表跟领导们，还有在座的朋友们，你们大家晚上好。很高兴能够出席我们如果潮州观音会馆所举办的三月初三这个一个品牌的节目。我这几天也非常凑巧，大家都知道明天就是我们全国的甲基就是开斋节。我看这个庆祝盛会呢，不枉到久的遇到一次，就是我们的三月初三的这个庙庆呢，跟我们同胞马来族同胞的开斋节一起，所以这个庆祝呢，不单是我们西山，是全部人一起庆祝的。那么今天的盛会呢成功，我接着要感谢我们的总会，我们应该给他一个热烈的掌声来支持跟鼓舞。难得大家都知道，我们度过了将近三年的 MCO 期间，我们很多的活动都能够做这个实体的活动，而我们现在开始呢能够正式的做这个实体的活动。那么三月初三可以说是我们潮州会馆那个品牌的活动了。我没有错的话，在这个三月十五号就上个星期六，我已经出席过他们一个暖身活动。那么今天早上呢，我也过来尝一尝这样潮州的美食。看起来整个盛会都相当成功。今天我可以看到整个盛会的表演呢，今天开始这个潮音这个乡音的一个表演呢，特别是今天我们一个有一个大锣鼓的观摩会，那这个一个好的开始。对我们新山人来说，我们在这个古庙里面鼓棒供的是我们新山人引以为荣的那个精神。我们也是因为这个五邦共和国，我们新山中华配合我们的游神，在150年里面呢，都因为能够顺利的进行，就是我们新山的一个五邦共和的一个精神。那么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新山的华社组织呢，主要都由这五邦人，就是我们的海南人、客家人、广东人、福建人、潮州人这五个主要的机关的组成的。因此呢，我们能够在这里利用我们五方共和跟我们中华国片，才能够让我们这百多年来我们这个华族呢能够和平和谐的共处。同时呢，也因为这样的一个精神呢，把我们的古庙的众神出游呢办得一年越来越好。而且我们在如果没有错到这，在我们在2012年，因为大家的合作，我们拿到我们游神，拿到我们中我们的某国的非物质文化遗产。那么我们现在正朝向联合国应该说申请一个国际的认证，我们在努力中，希望不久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认证，也是我们西山人的光荣，也是如果能够拿得到，也是我们从全国华人的光荣。所以在这里呢，我想这个精神我们可以继续下去，尤其看得到我们五邦除了五邦，其实在新山这边还有其他的邦会。这个会馆的组织呢，对我们华社来说非常重要，因为像刚才我们看那个很特殊的表演，那个龙腾盛世啊，一个非常特殊的表演，我们刚才会长也说，我们应该给一个鼓舞的掌声，再次大家可以给鼓舞。像这样的一个表演，特殊的演出呢，其实只有在我们会馆就是五邦里面，其实还有其他的邦会，因为一个国家它有一个国家的一个国家的文化，可是这些民族的传统文化呢，需要我们这些会馆来各自的传承。所以呢，我想每个会馆都肩负着传承民族文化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重任。要不然的话，现在你看到我们西山以前是以潮州人为主，讲的是潮州话，或其他的习惯呢，现在我们西山慢慢已经讲华语了，好像我的第二代，我的孩子勉强可以听得懂我的海南话，可是我的孙呢完全不会了，甚至我比较小的孩子啊，因为我的母亲不在了，那么就海南话慢慢对他们说慢慢不熟悉了。所以这个乡音呢，需要我们会馆来传承。那么其实乡音有它的文化的价值，同时很多的文化传承，我们的习俗或者这些文化表演，
都是需要我们这些社团文化团体这个是一些相关组织来传承。因此呢，我在这里祝贺我们的三叶土山的龙骨祥呢，继续的传承下去，不但传承我们的潮州会馆的潮州文化，同时我也鼓励我们其他四方里面一样的继续发扬我们各自方位的文化，传承我们的民族艺术，传承我们的民族艺术，让我们这个文化不会在这个洪流中慢慢的消失掉。我在这里再次的祝贺我们的潮州会馆三叶土山的文艺活动庙会活动成功的举行，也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我们的何朝东会长。现在有请我们的开幕嘉宾，马来西亚柔佛州议会行政议员 YB 林天顺代表洪文兴市议员上台致辞。先生，各位五方的领导，我们的今天的筹委会主席庄和先生，他做的真的很不错，我们给他一个热烈的掌声好不好？对，首先我要请代表怀璧天顺向各位致以万分的歉意，因为他今天不能够出席我们这样盛大的盛会。我知道呢，如果怀璧天顺有空，他肯定会来参加你们这样一个像盛大的盛会。我也了解到今天的盛会是以一连串4天的盛会，所以在今天晚上的开幕礼也看到这样多人出席。我想我的天顺真的是跟大家说一声对不起啊，他不能够自己本身来到这边。对，我们也知道柔佛州呢在去年经过了改选，然后在我们的新的州大臣杨阿玛摩罗曼 on her face 的带领之下，有一对比较年轻的州行政议员，然后在我们也看到在过去的一年里，我们的州大臣都是在很 hands on 的情况下做出所有的决定。最近呢，我们也看到他昨天也亲自去到了 CIQ， 他也知道在这个节日 CIQ 一定会很繁忙，他也自己亲身的下去是一个突击的检查，然后他在那边也看到了一些不对的东西，他也在那边纠正。我们也知道 CIQ 是不是在州政府的管理之下，是在全国的中央的管制之下。不过州大臣还是您体系我们人民的补充，也自己下去看，也自己下去为人民解决那边所面对的一些问题。所以我在这里也呼吁我们各位华社领导，我们应该给我们的州大臣很好的，我们应该给我们的州大臣的支持，使到他能够在这几年内能够把柔佛州办得更好，我们的经济能够逐渐的增长。对，今天呢这个盛会，我们也知道这个是我们唯一的，我们要传承我们华人的传统文化，这是一块很重要的版本啊，这是一块很重要的事情。这
传承我们中国文化。我想在马来西亚，我们华人是做的是最好的，我们给自己一个掌声。当然，我们也希望这不只在我们新山发生，我也希望我们全国的华人都能够秉着我们是马来西亚的华人，而我们一定要守住我们的文化传统。所以刚才我一到的时候，就有很多公民问我很重要的，我也知道各位传播会啊，做这样盛大的盛会也是需要很多的经费。刚才我一到就有公民问我有没有拨款，其实外面天顺没有向我表示什么，不过我想啊，如果我现在我一走进来就有这样多人问我的话，如果我下去我没有做一些表示呢，我想是出不了这个古庙的门了。所以我秉着今天是我们三月初三的宴会，我就代表外币天顺向我们的潮州会馆捐出3300为我们的经费。所以有了捐款，我想我可以安全的走出这个古庙门了啊。OK， 我就以这几句的方话向各位共同努力。我在此祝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我也正式的为潮州会馆这一年所办的今天所办的宴盛会正式的开幕，谢谢大家。谢谢我们的洪星星元气刘副委员。接下来我们进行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仪式，就是鸣锣击鼓剪彩的一个仪式。肯定我们三月初三哪里没有锣没有鼓，哪里可以呢？对，老公像啊，老公像。好，首先呢，我们要先邀请本会的会长陈周平乡长到台上来，还有新山中华工会会长何朝东先生也一起到台上来。我们三鬼秋山老公养啊，最重要的就是鼓啊，对不对？老公所以我们三位贵宾啊，就是一人一个鼓，等下呢就要为我们敲那个鼓，敲响那个鼓。像我们还少一个锣啊，对，锣在这里。对，他是锣，因为他姓锣，等一下我就敲他。现在我们邀请我们的工委会，这个三月初三锣鼓响工委会主席陈壮和乡长上台。因为是工委会主席，所以准备了一个特别的锣给他。是。好，待会呢，接下来呢，我们要念出的是鸣锣人。那我们请念到名字的鸣锣人呢，可以到台前哈，我们已经准备好了这些锣。那名字不分先后啊。新山中华工会。Business Sports， 名誉会长薛清宏乡长 ，Isenwar Sendian Berhad， 名誉会长沈小书乡长，名誉会长张竹贤乡长，名誉会长拿督斯里拿督英迪拉陈金福太平局生，名誉会长洪志光乡长，名誉会长郑天亮乡长。名誉会长刘国强乡长，名誉会长许维广乡长，名誉会长许国春乡长，名誉会长拿督斯里郭泽仪乡长，名誉会长杨丁郑慧珍，名誉会长萧延律乡长，嘉发鞋业有限公司名誉顾问顾耀新乡长，名誉会长拿督陈英文，名誉会长徐雅全乡长，李彩英。好，接下来是击鼓人，但是我们也是用这个鸣锣的形式。
永远民运会长拿督陈伟雄，谢宏顺医生，我们邀请我们的剪彩人，当我们念到你的名字的时候，请你们上台。对，有工作人员去准备乐器啊，我们会准备另外一个乐器给你们。啊，排一样都是排名不分先后。名誉顾问江福明乡长，名誉会长陈开松乡长，永远名誉会长林俊明乡长，名誉会长许胜坚乡长。叮当的拉主，名誉会长蔡光伟乡长 ，Hot Chong Petroleum， 永远名誉会长陈泰昌博士，名誉会长拿督罗烈贤，名誉顾问黄创平乡长，新山客家工会，我们请所有的剪彩人上台。我们也请各邦的代表，是我们也请我们其他就是新山福建会馆副会长黄建发先生，新山客家工会副会长郭烈光先生，新山广照会馆会长陈德福先生，新山海南会馆总务福气周先生。讲一下，等一下我们进行的一个形式哈。等一下呢，我会说，请击鼓，我们的三位会长还有 YB 就击鼓，然后鸣锣，我们是请我们的工委会主席鸣锣，然后我们就会两个，我们就会一起说三位修三楼投票，全场一起敲鸣锣，还有敲响这个锣铜锣，好不好？我们就让整个三月初三锣鼓响就正式开始这样子的一个音，大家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吗？好，击鼓还有那个我们的会长吗？还有工委会主席不要停哦，一直响响，要大力一点，你们从头带到尾，知道吗 ？OK， 好，那我们就先请我们的会长们击鼓。请我们的工委会主席鸣锣，三位修山罗红天，当然也少不了
我们的协办单位之一，常驻的协办单位，对，正安古庙潮州大锣鼓队。那么今天非常的难得，今年我们第一次有这个潮州大锣鼓的观摩会。对，所以等一下呢，我们可以欣赏到很多精彩的大锣鼓表演。对的，对的。好，那我们现在就先颁发纪念品给这四队的大锣鼓队，我们请各队的代表上台准备好哈。好，首先是分身潮州会馆潮乐团，我们请代表上台。我们由会长赠送奖状，纪念奖状，然后我们请我们的动委会主席，我们和潮州先生，还有我们新会员见证，对，见证。请先留步哈，等一下我们来一个大合照。啊，再来是来自新加坡的南华潮剧社。现在邀请我们的融合新鲁乐社的代表。最后是邀请我们的正安古庙潮州大锣鼓队。来，我们四位代表跟我们的颁奖嘉宾一起拍一张大合照。谢谢，我们一样请会长们留步，还有洪文新市议员也请留步。会长，请留步。会长，我们要赠送水果礼篮给我们的今天的嘉宾以及开幕嘉宾。是的，首先呢，我们要赠送水果礼篮给我们的开幕嘉宾洪文新市议员。水果礼篮是赠送给我们的新山中华工会会长何朝东先生。好，谢谢会长，谢谢工委会主席，谢谢市议员。我们的会长有提到哈，这个儿童庙会在我们今天下午呢已经举行了这个儿童庙会。那在今天的儿童庙会当中呢，我们第一次举办了线下的潮语童谣朗诵比赛。去年我们是第一次主办，那去年呢是线上的比赛，那今年呢是第一次在线下。我们总共吸引了21位小朋友来参加这一个儿童潮语童谣朗诵比赛。那可能今天晚上在座的嘉宾很多呢都没有听到哈下午他们的表演，所以今天呢晚上呢我们就邀请了今天下午比赛中的冠军以及亚军得主呢来给大家再表演一次，好不好？
我们就要先请出我们的亚军得主，他是赖廷凯小弟弟，来自坚果华小，他要表演的这个童谣是《天顶一条通》，掌声欢迎他。还是因为他年轻，我们老了。你不要我。